今天或许是个例外。你要做到什么时候？对不起，我赔你衣服，我给你洗。不用了，我有卫生巾，湿巾、卫生湿巾。算了。对不起。哎，你们今天谁读书了？今天我宣布一个事情，公司决定把发展战略转向 IP 市场，提高效率，降本增效。好，贾总，那我们要选择什么题材的小说呢？孙燕姬，你怎么看？我就觉得所谓 IP 就是人气高的小说、漫画等不同形式，人气高的呢就叫大 IP， 人气低的就叫伪 IP， 但归根结底都是内容，只要是好内容，真金不怕火炼，假以时日，内容出圈，那就是大 IP， 所以我们应该专注内容。那你有关注什么好的内容吗？有，我最近看完小说特别上头，看过都说好。国王，这位小说作者是新晋大神纪树，他粉丝粘合度特别高，而且他写情感写得非常非常细。这本小说讲的是炙手可热的艺人和十八线小透明久别重逢之后在一起，男主为了女主放弃事业，女主为了男主默默付出，最后一起携手走向巅峰。热血励志题材，叫什么名字啊？灿若繁星之影帝也要谈恋爱。大点声。灿若繁星之影帝也要谈恋爱。这名字，名字嘛可以改，主要是内容。这个基调非常符合我们公司的宗旨，高甜无虐，而且非常符合现在甜宠市场。贾总，这个作者没有一本小说影视化，没有经过市场的检验，我不建议公司冒这个险。小说内容非常符合当下市场，而且数据好，粉丝多，那就更加要慎重。粉丝多并不是一件好事，大部分的书粉并不喜欢小说被改编，这类知名度高的小说影视化，很大程度上会被说毁了原著的。我，孙燕姬，你这样，你跟这个作者去谈一下版权问题，同时询问一下价格，我们呢结合一下性价比，啊，再看看有没有购买的必要。好，我保证完成任务。你也别高兴太早，如果预算超了，就不用给我反馈了。那啊什么？我是开公司的，我不是做慈善的。你要明白你的立场。嗯。还有啊，别总想着踩点上班
啊，十点上班，十点到，那吃个早餐，化个妆啊，担心上个厕所，这一个多小时就过去了。你是来上班的，是给公司创造效益的。散会。就差跑身份证了。没想到技术就住我们小区附近。哎，你说这高档小区就是不一样，还得登记。不然就让我进。你说我待会儿我开场白我说什么好呀？技术，小心，我应该温柔一点。技术，肯定是你们是私生饭，我应该正式专业一点。技术老师，你好。哎，不好意思，不好意思。金先生，您找我们？我怀疑他是踩点小偷。我小偷？哦，不是，我是来找助理这里的技术。金先生，他找你？我不认识他。你就是技术？老师，不是，我不是小偷，小偷怎么会带礼物来呢？我找技术老师聊工作的。你连季老师他人都不认识，你还聊什么工作呢？你快走，快走，快快走吧，走走走走走走吧。季老师，我这人快走吧，走吧。你走吧。我要是小偷，你没有证据吗？你没证据，你告你诽谤。我也不容易，体谅一下吧。我也体谅一下。那个，季老师，我，你打工人都不容易，我劝你啊，还是早点回吧。秦叔老师，我是安生影视公司的策划，我就是想来冒昧的打扰你，来跟你聊聊版权的事情。但我是带着百分真心来的，我想跟你谈一谈。回吧。这下好了，被粉丝发现还被围堵，妍姐知道了又该生气了。我的哥呀，妍姐现在没空生你这个气了，你又上热搜了。什么？你和西宁的照片被人曝光了。现在呢，我们正在圣安娱乐的楼下，让我们今天来爆料一个大新闻。真是服了，叶西宁来了，叶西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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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到底和娱乐是什么关系？哎，你是不是为了蹭娱乐的热度啊？听说你们之前合作过一部戏，你们是不是因戏生情啊？我回答一下问题吧，谢谢。回答一下问题吧，谢谢。我们是娱乐记者的。娱乐来了，娱乐来了，娱乐来了，出现在这儿是成恋情了吗？是不是意味着你们的恋情情况？生子对。一直以来，我没有澄清谣言，是觉得没必要。清者自清，我做好我的工作就行了。
但现在有人故意伤害我的家人和朋友，那我一定会让造谣者受到法律的制裁。谢谢，谢谢，谢谢，谢谢。娱乐，谣言对你来说是家常便饭，为什么不像之前一样冷处理？以前不澄清是因为我不在乎，但现在不一样了。有什么不一样？你说呢？可是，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贾总，蔡若凡新的你给我发的小说我看了，题材和数据确实不错，继续跟进，争取拿下这个小说。还有啊，现在大环境不好，在选择内容上一定要慎重，要选择那种优质有影响力的内容，这样我们在和平台谈的时候更有优势。贾总，这是剧本评估报告，项目很有亮点。嗯，不错，你们两个一起寻找 IP， 谁先找到合适的，谁就做公司第一个 IP 改编剧的策划人。贾总，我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嗯嗯，去吧。啊，坐。小七，蔡若凡真的是太好看了，而且我觉得里面的和我们公司特别有缘。我们的公司叫做安盛，里面的公司叫做盛安，我还以为是以咱们公司为参考呢。里面还有安静和风流，都好有代入感。你看了？嗯。这不是给我一击哥？你那边发展的怎么样？我真的好喜欢这个小说，我想成为这作者的真粉。我只能说，我尽力告领他。嗯，我相信你。这个林静淼，他没事就往老板办公室跑，这马屁拍的是真好呀。不过小七，我还是相信你，期待你的反转。原来真名是这两个字儿，计数，计数，真是个懒人。你好，请问一下，这快递是送到301的吧？啊，对。末班车锦鲤，今天的你点亮了幸运五星。哎呀，我就说怎么跟我男朋友名字一样，还真是他的。要不你给我吧，我顺路带过去，省得你跑一趟。这……尾号是7734，就那个身高1.83米，那个冷着脸深入镜的，有印象吧？行，那你帮他签一下吧。好嘞。哎呦，什么这么重？那就麻烦你了。是麻烦你了。有什么事吗？季树老师您好，我是安盛影视策划的宋元七，我来是跟你聊一下蔡若凡新之影不需要。季树老师您还是开下门吧，这是您的快递。
季少帅，你的快递。昨天真的是误会，我真不是小偷。我知道。关于蔡若凡的版权，我希望你替小公司开出个条件。我不需要。季少帅，你不卖版权是有什么顾虑吗？没有。有什么难言之隐？也没有。季少帅，我们公司非常注重原著作品，而且开出的价格一定是合情合理的市场价。说完了，我不缺钱。有谁了不起？确实了不起。的时候有没有想过，有多少代言会从你身上溜走，有多少粉丝会脱粉？你以为发了这么一个视频，别人就不议论了吗？严谨，我知道这件事是我不对，但是你想，与其每个月七八个绯闻女友，还不如就固定一个。绯闻女友和真正的女朋友有没有区别？你不知道吗？我知道这件事儿肯定会对我有影响，但我现在是转型期，演员和爱豆不一样。但这个圈子是一样的，娱乐，我希望你别后悔。你放心吧，我不会后悔的。而且，我除了是个艺人之外，我也是个正常人，我总不可能一辈子都不谈恋爱不结婚。但也不是现在呀。你知不知道代言合同明确规定了代言人在合约期间是不能公布恋情的，娱乐，你也不是个新人了，你必须遵守这个圈子的规则。严姐，我保证仅此一次，下不为例。你少在这得了便宜还卖乖。接下来这段时间低调行事，谨言慎行，少在粉丝面前撒狗粮。我相信如果你不恋爱脑，好好工作，大家应该还是会支持你的。那肯定的，以工作为主，以后我都听你的。请问现在我可以离开了吗？去哪儿？表演课要开始了。快去。西田，娱乐，什么时候回来的？就刚刚。哎呀，本来还想给你一个惊喜呢。惊喜？严姐让我回来当你的编舞老师。没想到是你。我还以为当初我拒绝你的表白，你就不想见到我了。怎么会？欢迎回来。谢谢，这个新内容怎么回事？那个孙西田是谁啊？那是娱乐的白月光。天哪，这都什么年代了，还白月光哥？这甜甜恋爱他不香吗？对他来说是不香。白月光的出现就是他小说的甜虐分界线。哈？你的意思是，我磕的 CP 要毕业？爷爷，你告诉我这是假的，假的。技术文风奇特，前期高甜，后期超虐，最后福利第一时间，是他的一贯作风。更何况这是一本暗恋文，暗恋都是无疾而终的，简直丧心病狂。是说好的高甜无虐，怎么还毕业了？啊！怎么跟贾一俊交代？我工作也要泡汤了呀！我，
慢点。我去便利店买点冰，回家冰敷一下。嗯，我等你。娱乐，哎，你怎么过来了？你把眼镜落我家了，我看离得近，就给你拿过来了。小说影视化了，可能这也没个相机。谢谢啊。这个是我之前送你的礼物吗？茶言茶语，这么狗血的剧情观众都看厌了，现实生活中竟然还有。没想到你还留着。用习惯了就没换。西田，谢谢你还特意给我送过来。西田，孙西田。我可能写个同人还穿进去了吧。是吧，不管是不是，先爽了再说。我的跑腿费是很贵的。行，你自己看着办。下次你想吃什么我都请。想想。孙西田，你知道他有女朋友吗？不知道。不知道，全世界都知道他有女朋友，就在那儿。你，慢点啊。哎呀，悉尼，你说你一个人也是的，躲在那角落里干嘛？来，给你正式介绍一下，娱乐的正牌女朋友。悉尼，你说你一个人躲在那受什么委屈？你就应该大方的出来宣誓主权。啊，好的，娱乐，还有你，我的好大儿，你不是要搞事业吗？你不能脚踏两只船啊！你这是自毁前程。我小琪，你怎么在这里？你叫我什么？小七啊。小七，他怎么会认识我？人。真舍吧，心里多了个人，那人最伤我。我心里。
珍惜情。